走，下礼拜二台北电脑展即将展开，可是没有想到，下礼拜才展开，黄仁勋已经来了，苏志峰也要来，高通的总裁也要来，包括这个所谓的美超维的这个执行长，还有连季辛格 Intel 的执行长季辛格都要来。那为什么来？你说，因为这一次的台北电脑展，他要决定下一代 AI 世代的规格。如果这个 AI 世代的规格，你如果没有办法进入的话，那个你就会有灭顶之灾，特别对 Intel 过去是在这个地方 Intel 的这个权威，它是规格的制定者，可是没有想到在 AI 上面它居然落后了，落后会有多么惨呢？现在它一季会可以卖6200万颗，可是你说它如果这一次真的落后了，它真的进不到 AI 的世界的话，他搞不好连一颗都卖不了了。宝姐，在昨天晚上的时候，这个黄仁勋来到台湾，大家想说你来台湾这么，他6月4号是电脑展，他6月2号要演讲，就他一个礼拜前就来到台湾，宝姐，这是多不寻常，大家知道吗？黄仁勋目前为止他的身价是900亿美金，他现在也是华人有史以来身价最高，然后他的公司市值是世界第三大公司市值，他居然有一个礼拜多，两个可能要这次要来台湾2个礼拜，对，都待在台湾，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他知道这一次的台湾的这个电脑展，或是最近的台湾，对他来说太重要了。他的身价这么高，他每一秒都是数百万美金。对，好，那除了他要来之外，苏志峰也要来，那 AMD 的，那包括说像高通总裁要来 ，Intel 的执行长季辛格要来，美超伟的老板也要来。为什么这些科技大佬？过去我跟他讲，过去都是什么？我们台湾呢去美国干什么？去美国的 CES 展，去美国的电脑展，去朝圣。对，然后去跟他求订单。你看以前鸿海去求订单，说还在人家 Compact 外面盖一个房间，拜托你给我订单，这样，现在不一样，现在我们去求人家，现在他们主动来啊！为什么要主动来？因为他们知道说没有台湾的帮助了，他们可能会在这未来的商机里面全部花一跤。我们举一个例子，为什么黄仁勋要来？他要来看谁？台积电，要来看鸿海跟广达。为什么要看台积电？因为苏志峰来，他要看谁？看台积电。Intel要来谁？他要看台积电。他们都要抢产能啊！所以我要先抢到足够的产能啊！辉达黄仁勋说什么？这个需求不是问题，供给才是问题。他要取得供给，对 AMD 来讲不是这样吗？也是。对 Intel 来讲不是这样吗？所以他们现在是来这边求我能够获得台湾的支持，我在未来的战场上面才有可能会胜出的一个状况。可是 Intel 自己不是也是代工大厂吗？是啊。难道这个代工大厂已经认输了？对，彻底降服了。当然，代工他现在不担心代工，他现在担心什么？他的 AI， 他的 PC 时代要完蛋了。为什么？因为这一次在这个台北电脑展里面会展出非常多叫 AI PC AI 手机，让 PC 跟手机都沾上了 AI 的这个光芒之后，完全不一样。这个商机重新在形塑之中，尤其是对这个 Intel 来讲，我们在过去一段时间的电脑里面来说啊，就是微软的这个作业软体加上 Intel 的这个所谓它的 CPU 嘛。但是未来的 AI 里面完全不一样，宝姐，未来的 AI 我的作业系统不见得是微软哦，我可以用任何 AI 系统都有可能会进来哦。那我的 CPU 呢，不一定要用 Intel 的，因为 Intel 你在 AI 落后嘛，对，我搞不好用这个辉达的更好，我搞不好用高通的更好，所以变成是他在这个所谓 AI PC 里面，他的商机就可能会消失。那你知道他独占的市场没有了？他以前呢，在这个所谓 CPU 或者说 NBPC 里面，一个季度可以出到6200万颗，宝姐，他未来搞不好这些会有归零的压力。你看为什么？事实上现在微软呢，他找谁？他没有找这个 Intel 来发展 AI PC， 他找高通另外一个那个黄仁勋他找谁？找我们台湾的这个所谓联发科我们来负责所谓 AI PC AI 手机的研发，所以现在完全都整个版图被打破。打破之后呢，当然过去的领先者 Intel 是相当的这个尴尬。那尤其他目前为止晶圆代工还拉不起来。对，他如果这个整个这个所谓手机跟 PC 市场丢掉之后，他可能真的会很惨。所以像美国呢？指数今年大涨，你看它今年以来它跌了35%，它一路在往下跌，對，告诉你说它可能会被这个 AI 时代所抛弃的一个这个可能的优先的这个对象。所以说现在的 PC 已经要重新定义了。是的，现在的 PC 已经不是 Intel， 已经不是 Windows 加上 Intel， 而是现在台北电脑展，对，我要展现什么叫做 AI PC， 而这个 AI PC 的规格，对，就在台湾。对，所以现在第一个输家已经出现了，那就是 Intel。好，那还有第二个输家，可能也是非常大的输家，那就是韩国的三星。宝姐，那韩国三星来说，他们不是都一直很想要挤进这个所谓 AI 吗？就挤进 AI 里面来说的话，他们最近在做什么？我们用这个所谓高宽频记忆体这个部分，就没想到一直没办法通过。就当初南韩媒体来说什么啊，是台积电故意要卡这个三星，不让他过关。就现在发现他什么？不是，
因为他把产品送给这个 NVIDIA 去认证，就他的八成和十二成的 HBM3 呢，因为他过热，还有功耗问题又来了。没办法过，又是过热，所以不是我们的影响，是你自己没办法过。所以在 AI 领域来说，它现在这个没办法卡进去。另外第二个是什么？所以你之前曾经讲过，三星电子当时最引以为傲就是我的高频这个所谓的记忆体。对，现在跟高频记忆体过不了关了。它过不了关，好，过不了关再说。宝姐，那还有两个最重要。那过去一段时间呢 ，Google 还有包括高通呢，他们两家公司呢都是三星的合作伙伴。哦、为什么三星合作伙伴？因为 Google 就说，哎，那这样啊。你帮我代工，然后我可以把我的晶片下给你，这样两个互相结盟。对，高通也是一样，你的这个三星手机用我高通的晶片，我高通下单给你，这两他们是有结盟，他们是有实质的结盟关系绑在一起的哦。就那最近有什么消息？两个消息让这个三星完全是脸上无光啊。第一个就是高通他把下一个世代的晶片啊，他已经决定不要丢给这个三星，他要全部丢给台积电。所以等于是他丢掉了整个高通下一个世代晶片的这个大单。另外第二个 ，Google 原本它的 Pixel 的晶片呢，它是给这个三星代工，它现在也丢掉了，也给台积电。所以等于是说，台积电在各式各样的领域里面都完全攻城略地成功。所以为什么三星最近不是把他们的半导体负责人换成这个全永炫吗？因为他们真的是这一次也是成为一个输家。所以告诉你，所以说。现在如果你要进到 AI 的领域，对，只有台积电能够做，台积电能够做，或是台湾供应链能够做。所以为什么这一次你看，大家所有的大佬都要来到台湾，所有的供应链都要来台湾。所以那也为什么不难解释，为什么台湾股市今天又创下了21,800点的历史新高？里面有非常多股票 AIPC 相关的啦，譬如说像华硕啦、这个宏基啦，甚至像广达，这些都跟它相关，或是 AI 供应链，像鸿海现在又来到185。过去呢，你知道郭台铭呢一直在退休之前。就说200都到不了，现在终于在 AI 美梦之下快要看到200了。刘扬伟帮他完成了，对，那真的、反而是刘扬伟能够完成，为什么？因为刘扬伟是靠着 AI， 所以我告诉你，这个 AI 浪潮真的在接下来台北电脑厂，我会看到非常多新时代的这个产品，而且是一代新人换掉旧人，状况非常明显。好，国成，你刚才讲华瑞勋这次到了台湾，你说来台湾这一次的台北 Computer Tech。它这个是什么？是一个生死擂台战。这个生死擂台战有两个厂商非常恐怖。Intel 本来半导体的霸主，现在已经在生死边缘。另外一个是本来全世界最高市值的所谓的三星产品的这个三星也快完蛋了。对，6月4号之后，大家买电脑，以前买电脑我们会看两个东西，叫做 Windows 的作业系统，再来我们看 Intel Inside 配的 CPU 都是 Intel Inside 嘛。可是6月4号之后，我们大家去买电脑，你会看到什么东西？你会看到微软是照样是用新的 Corporate 的，就是 AI 的 PC， 可是它搭了 CPU， 你看不到连 Intel 了，没有 Intel 了，你看到的是高通、台积电代工的骁龙 S 系列的晶片，加上阿摩的架构，然后首发是谁？宏基加华硕，这也就是为什么说这几天今天股价大涨的都是他们。是因为一个划时代开始的 Intel 时代宣告终结的，是微软加台积电制造的晶片变成新的 AIPC 的时代。那 AIPC 有什么了不起？ AIPC 很厉害吗？因为在终端需要用电脑呈现 AI 的时候，它必须要不会发热，而且再来运算的时候功耗很低，速度要够快。所以为什么是高通跟 ARM 架构出现就是因为在手机时代，它已经证明了这件事情。更重要的是，高通从4纳米开始之后，是交给台积电去代工最新的 S 系列的晶片，所以整个世界因为这场电脑展会更依赖台湾，尤其是跨入新时代 AIPC。以前所有的 CPU 都是美国制造，英特尔光一季出6000多万颗，一年是500多亿美金，而且坚持只在美国制造。现在你买电脑已经看不到 Intel 这个选项了，如果你买最新的 AI 电脑是买不到了，所以科技业正在进行一场残酷的竞争大赛，他们都会来台北电脑展演讲，可是台上这些巨头都想干掉对方，所以现在台湾已经变成了美国的核心利益，所以拜登才会讲，为了美国的核心利益，对我的盟友我会使用武力的，所以为了用最好的 AIPC， 用了最好的 AI 功能，所以高通放弃了台积电，决定放弃了三星，决定跟台积电合作，加入了从4纳米跟3纳米，最快要到2025年才可能回来用三星的晶片。再来是 Google 也马上在这几天也宣布新的 AI 的晶片也是要交给台积电。你知道三星跟 Google 是多紧密的合作 ？Android 系统
智慧型手机20%是三星的。如果 Google 不跟三星合作的话，那 Android 系统怎么办？哎，全世界20%的智慧型手机是三星的。如果他跟他翻脸，那两个会怎么办？可是 Google 照样选择跟台积电合作，用台积的晶片。因为如果不做，那以后如果 AI PC 或新的 AI 都被高通抢掉了，他不就完蛋了？所以说 Google 会被洗掉。所以科技巨头现在是5年1兆美元的厮杀跟割喉战啊，每个人都要来台北露脸。所以为什么 Intel 也来？他明明是输家，他也要来顾张，要来抢，因为下个 AI 他也不能输啊。难怪讲说现在有一个AI 的军备竞赛，所以辉达找谁？今天谁涨停板？最讶异的是联发科，因为辉达跟联发科做 CPU， 所以有一天你买电脑也会出现联发科的 CPU。他为什么找联发科呢？对，因为联发科在 ARM 这个架构，它也很多年了，用的也是台积电的制程，所以所有的晶片制造中心连 CPU 都转移到台湾的时候，台湾其实是世界的核心利益，不只是美国了，所以还不止嘞。这次来还要5G AI 车用都要跟联发科合作，所以联发科今天一早，黄仁勋一早抵达，马上拉上涨停板，看到的是一个科技巨头都需要台湾 PC 供应链的时代。而且更可怕的是，伊隆马斯克夸下一个海口，他要弄一个所谓的 AI 晶片的这个超级电脑，一口气要用10万个 H100，因为没办法，现场是科技巨头1兆美元的大赛，美国科技7大巨头谁都想要这一场新时代，因为 Intel 时代称霸地球40年了，谁是下个世代赢家？所以他用超级电脑，用最快的速度，他的 FSD 自驾系统才有机会胜出嘛。而且在拼自驾了。对，因为这个运算速度才够快，网络传输速度才够快，因为他要走低轨卫星，接下来他要走什么？机器人时代，所以 Elon Musk 下一步就是要让整个地球充满机器人，超级电脑跟无人车跟机器人能够连接在一起。黄仁勋为什么要来台湾2个礼拜？今天有另外一家公司也涨停板，叫做广明广达集团，也是要做机器人，也是机器人。所以波士顿动力是现代汽车的，这个 Figures 是谁的？是 OpenAI、欸、加黄仁勋的。接下来可能是谁来代工？就是台湾的广达集团。所以从手机晶片到 AIPC 的晶片，机器人也是台湾做的，也是台湾。所以他在找台湾所有落地，所以几乎全世界把整个供应链重心都移到了台湾。好，吴董，过去郭台铭曾经发下豪语说，他退休是要200块他才会退休，现在没有想他这个不对，因为之前只有100多块，现在一直冲上来，刘扬伟真的把他做到了。现在所谓的科技的进步，应该等于演算能力的进步。当演算能力，所以这个整个环境的改变呢，就是 OpenAI 到 GPT Chat 突然间的突破嘛。虽然这个演算能力突破之后，把已经改变了所谓过去的摩尔定律，通通都全部突破了。现在也不知道 AI 到底再过3个月会发生什么东西。现在目前我们看到的这个在全世界，就是目前的 GPT 确实和 OpenAI 在西方的发展，现在这个 AI 是走多快走多远没有人知道了，是大家知道都几十倍的发展。现在我们都知道嘛，现在包括现在发展，现在这个 OpenAI 的发展就是 Sora 嘛，那 Sora 可以整个变成一个完全做电影制作，整套跟电影制作的内容完全相，当然目前它还属于未公布的版本啊、哦。但是当一旦公布给商业性使用的话，那又会变成一个新的一个所谓，这是真的工业革命。因为过去我们看到有开始，我们就记得当时在20年前，我们看到用动画来做电影的时候，那时候铁达尼号可以做海浪啊这些事情，我们非常惊艳。当时我们这些做媒体人，哇，怎么做这种东西出来，这个不得了的。但现在这个已经变成旧闻了，已经是不堪一击啊。对，现在整个用文字就可以制造出整个影片出来了，用文字的指令可以制造出影片的时代来临了。那以后的那好莱坞的产业全部是天翻地覆的大的变化。然后呢，你现在再想想看，在去年的这个芥川奖的得主，年轻的得主，他1/3的作品是靠 AI 帮他协助完成，所以这个时代已经全部来临了。然后最糟糕的是一个什么东西？最糟糕的是中国大陆是非常非常的落后，而且注定落后，没有机会赶上这个潮流，没机会，完全没有机会了。因为我们都讲过嘛，3个东西嘛，一个就是算法，一个算力，一个数据嘛。那个数据是最重要的，也最重要的核心的一部分嘛。
那数据的问题，现在你很知道了吧？中国大陆现在有非常多，我们看到所有中国大陆有一个很有名的名词叫什么？叫做爬墙嘛。为什么要爬墙？因为他在大陆内部无法取得相关的资讯或是讯息嘛，包括科技的资料等等的，包括中国大陆禁止所有一切的所谓的公共平台嘛，就是公共讨论平台。这些公共讨论平台它完全全面禁止，因为它完全用政治性的限制，所以因此来讲的话，在中国大陆无法取得有效的数据，是它最大的问题。到目前来讲，譬如说他们有我最近看那个报道，看那个 TikTok 现在就是它注册，它现在注册跟 OpenAI 跟 GPT 确实注册，像我一样，我们公司有注册嘛，东森也有注册，我们一个月付大概几百块钱美金就变成一个固定客户。结果 TikTok 做这个事情呢、啊，然后他对外宣称他自己也发展了 AI， 结果后来呢就被 GPT 却发现了，就把他取消他这个账号，取消 TikTok。因为什么？他现在做的事情，照讲你是我的用户，对，你 TikTok 是我的用户，结果他对外宣称他自己发展了他自己的类似这个 AI 的系统嘛，在做类似这种服务嘛，就是假的嘛。走。昨天晚上在台北有一个非常有趣的画面，今天刚刚讲黄仁勋居然带着张忠谋带着林百里去逛夜市，而且刚刚讲去吃蚵仔煎去吃豆花，张忠谋居然92岁是第一次到了夜市，可是刚刚讲他来是为了下个礼拜6月4号的台北电脑展，可是他来了提前一个礼拜来，不但是提前一个礼拜来，哎，你什么时候说哎，你可以把张忠谋你可以把林百里一手抓一个然后跑去逛夜市呢？对，没错，上昨天大家在看这个画面，就是这个黄仁勋带着林百里还有张忠谋去逛夜市，但其实呢他是反客为主，因为昨天原本一开始的时候是林百里做东，但是后来他想说那吃完饭大家一起去，为什么？因为他要紧紧牵着旁边的这两个人，你说他要紧紧的抓住林百里，紧紧的抓住张忠谋，对，为什么要抓住这两个人？因为目前为止对黄仁勋来讲，他只担心一件事，就是我的产能不够啊，所以我要抓着谁？台积电我一定要抓得住嘛，对，所以他张忠谋一定在旁边，对，他跟张忠谋已经是第二次吃饭了。他下飞机的第一天晚，第二天晚上他就已经去张忠谋家吃饭，对，就还是拉着张忠谋。为什么？因为我要把台积电过了新兵啊。另外第二什么？我要把林百里也雇住，因为为什么？林百里是做这个伺服器，而且他这几天呢还会跟刘扬伟吃饭，所以等于是说他这几天来的目的是什么？我把我的供应链都完全把它抠得非常紧，这是我的兄弟。他在告诉你什么？这是我的兄弟，你们谁也不准抢啊！因为为什么？因为苏之峰也要来啊，这个 Intel 基辛格也要来，很多人都要来，他们这个高通的艾姆也要来，安谋的哈斯也要来，美超伟的梁建厚也要来。对，那谁有在做 AI 的 IC？ 当然是苏之峰也在做、啊、，Intel 也在做啊，高通也想要玩啊，他们都要什么？要产能啊，产能问题是大家都要抢产能的时候呢，这个为什么他这个黄仁勋要提前到？他提前到了，他就说啊，不去台湾要去哪里？因为我要先把这些产能都顾好啊。他说，所以说表面上他在洗牙期，表面上他在这个做公关。对，事实上刚刚讲的这一批人，高通、微软、Intel、辉达、安谋、美超伟，对，他们来台湾干嘛？抢人、抢地、对，抢产能。对，而且他们会把场面做得非常大。像为是这一次的这个 Computex 来说的话，苏之峰会来这个地方呢，他会第一场就开这个开幕的演说。那你想说，哎、欸，为什么是苏之峰开幕演说？因为苏之峰是整个台北电脑展里面来说 AMD 最大的展台之一啊。那你说，哎、欸，那 NVIDIA 呢？不好意思 ，NVIDIA 不在这个我们台北世贸，他在哪里？他在台这个南港的饭店里面，他租了2层楼，自己做。对，你要来就我自己做给你看，我才不要跟他们混在一起。那他们现在都是彼此在这个互相较劲啊，所以这次他们是的，你要说他们是生死斗也可以，反正我这一次我一定要在这个台北电脑展里面出尽风头。好，那以前我们都觉得台北是一个边缘的地区，台湾不在世界的核心，可是茂协的董事长黄之芳就讲，哎，这次的台北电脑展多麻烦，因为全世界的 AI 巨头全部来了，来了以后他说，哎，我光协调时段哦，我的伤脑筋就等于是花了快1年哦，每一个人都要黄金时段，每一个人都要抢第一，那头香被苏之峰抢，对了，苏之峰抢去了以后，黄仁勋怎么做？我提前你1天，我把整个会馆给包下来，包下来了以后，
我要办我自己的发表会。对，也就是说他在别的地方办，反正我没有跟你们混。所以呢，那市场现在大家彼此之间这样较劲的一个状况。那为什么？因为我们就讲，今年下半年 AI PC、AI 手机都完全要大爆发。这些大爆发的时候，你供应链都只能够找台湾的相关供应，所以他们来，像苏之峰来的话，他一定也要去见张忠谋，一定要去见这个林百里、广达这些。所以他就我这个黄仁勋我已经先见过，先拉住了，弄按奶鬼啊！你们这个跟苏之峰的事情来说，看谁是怎么样？我们自己看着办。所以呢，事实上这某些程度来说是彼此这个大老板之间的较劲，要产能，要人才，要这个所谓我的这个相关的合作伙伴，他们是在互相争斗的一个状况。而且你刚刚讲说，今年有一个关键字就是 AI， 因为台北电脑展今年 AI PC 是一个重头戏，未来就会你不是只有 PC， 你的手机，你任何的东西，如果你没有办法跟 AI 挂上钩，没有办法进到 AI 的世界，你就要被淘汰了。对，没错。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大家都是在你看，今在台股昨天又创新高，为什么创新高？你看所有的这个东西完全都跟 AI 连上关系，包括说你看微软啦、高通啦、安谋啦，还有宏基、华硕等等，他们在做所谓 AI PC。那你更不用讲的话，他们这一次呢？你看这一次他们要怎样讨好台湾？宝杰，我跟你讲，过去我们很少看到我们这些所谓的这个外国公司这么的在意台湾。你看黄仁勋，他现在已经跟我们台北有一个 A Plus 的计划，他在做一个台北一号在台湾，超级电脑。对，他现在还要做第二台，可能放在高雄。那另外 AMD 苏之峰也说，那我也这次我可能也要来台湾投资。他听说了，他在整个这个电脑展结束之后，他就会到南部去，他可能会在沙仑、南科或在高雄看什么地方呢？他要设厂。你说 AMD 也要来台湾设厂？对，所以他们现在目前为止来说，大家都要来台湾设厂，要来台湾设更多据点。要问目的是什么？我要跟台湾的人才、跟台湾的产能这些连在一起的状况。而且你讲说这个台北一号它是 AI 超级电脑，是这个 AI 超级电脑，我们之前讲说伊隆马斯克说我要什么十万颗的这个所谓的 H100 我要搞一个超级电脑，这有比那个厉害吗？那现在 AI 的超级电脑会超越现在 CPU 的超级电脑吗？对，没错，它这个台北一号来说啊，当然没有这个没有伊隆马斯克的 XAI 那么厉害，但是你看他要这个设了这个超级电脑之后呢，慢慢的台湾人才就会计算力就会出来，然后再加上说他把这个当成是一个试验基地，我未来可以怎么改善，把这个超级电脑怎么改善，说搞不好从中间我就可以获得不一样的灵感。所以呢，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两大厂商都不约而同来台湾投资，所以告诉你说，台湾已经变成是所有你要玩 AI 的人的兵家必争之地。而且我们知道，现在就科学园区来讲，台南南科的产值已经变成了台湾第一了。现在不是往南科现在往高雄走，现在大家是在台南、在高雄都在列地，都在抢地盘。对，你看，事实上目前为止 ，NVIDIA 跟 AMD 都到台南去投资，到高雄去投资。现在包括什么？因为台积电的这个二奈米的厂在南子投资之后，现在爱斯摩尔已经准备了，也到高雄去投资。所以也就是说，你可以看到，只要台积电在什么地方，国际大厂就跟着他去。所以呢，台南还有高雄厂未来的潜力就值得大家更进一步注意的。好，慧晨，一般人当讲，外行人看热闹，内行人看门道。我们看到了黄仁勋昨天好像是在做一个 social， 好像表现他非常爱台湾，所以我找了张忠谋，我今天找了林百里，跑到夜市，你知道吗？张忠谋92岁，竟然第一次去夜市，你去夜市也还真的去吃了蚵仔煎，去吃了这个豆花。就我刚刚讲的，你说这只是表面，真的像师兄说的，我就要展示一个东西，就是我把这个张忠谋，我把林百里牢牢的抓住，我们是同一批的人。还有更关键的是，他们还在台湾。刚刚讲他跟 AMD 跟很多的公司在台湾抢地盘，是啊，我们都知道，其实就是 NVIDIA 他已经在台湾设置了第二个研发中心，第一个在北部，第二个在高雄这个部分。那现在我跟你讲，整个黄仁勋在台湾掀起的旋风，像什么？像宝可梦啊！现在他到任何地方去吃饭，外面全部都围着人。我有朋友在那边站了2个小时，就是要一睹他的风采。你都猎杀到了？没有哦，我要特别强调哦，我是转角遇到财神爷哦，我是转角遇到财神爷，我没有特别去堵到他哦。你跟黄仁勋一起照相了？对啦，我又没有，因为就吃饱看到有人就是出过去嘛，然后财神爷我也出过去。然后他人非常 nice， 他就直接拍照之后，那个刚好有车经过，他还说哦小心一点这样子。对，好的，刚刚讲的，他们今天来到台湾，刚刚讲现在不是说我只是来抢产能，现在包括辉达包括 AMD， 他
他们都准备到高雄去设厂。最重要一件事情，整个高雄风貌将即将大改变，腾龙换鸟的计划就随着这个 AI 世代来临，真的哦，高雄要展现新风貌。为什么？最主要的原因还是我们高雄原本是很多的石化厂的一个重镇，现在这些石化厂，就连台塑哦，这个石化业的龙头，都开始要卡到半导体的产业，生产这个特殊化学品，尤其是在把高雄厂原本他们生产这个化学品的全部啊，不是说全部，很多部分改成是生产特化品哦，三成什么电子级的异丙醇啦，这个电子级的异丙醇要干嘛？就是未来也是要用成洗涤这个晶圆制程的过程当中所需要的。所以你现在看到哦，整个高雄封面完全改变。你现在看到包括你看元武大社工业区有没有？这是当时我们就知道，在左下角有一个前镇石化区，当时高雄气爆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从这个前镇石化区的一个储藏，它透过地下管线要把这一个丙烯运到大社园区里面的融化它的生产的储槽里面，结果没有想到过程，然后就开始气爆，就是气爆的问题之后，让人家发现整个高雄最重要的精华区地底下竟然有800公里的石化管线，多达70几条。所以那时候哦，陈局跟后来的一些就开始决定说，我们要让石化业撤出所谓的这个中心区，要往旁边。所以后来你们发现，它有一个洲际石化的这个储槽这个部分，这个部分有一个洲际石化码头。对，所以现在就是有整个高雄要进行三个部分的大挪移。第一个大挪移就是原本属于前镇石化储槽区，现在要在今年年底以前把它往南，就是在洲际石化码头这个部分的储槽区，把它全部都移过来。据说好像有300个储槽现在要移过来。第二个部分要哪里移？就是大林埔，大林埔这个部分要进行相关的迁村，而且在大林埔外面弄一个填海造陆，大概有一个200-300公顷的一个面积，要干嘛？就是把第三个，也就是大社工业园区原本的石化厂这边，全部都把它挪过来，挪到这边。那你说挪过来啊，空出来要干嘛？就是要迎接财神爷啊，就是要迎接台积电啊，迎接这一些半导体厂商。所以你就发现整个 AI 世代的来临，连我们台湾原本最是重工业的高雄，以前都是被钢铁厂，就是几根烟囱，还有包括石化厂，全部然后地底下全部都跟迷宫一样的管线，现在全部都要撤离，因为整个高雄要搭上 AI 时代，迎贵客，迎这些 NVIDIA 跟这一些 AMD 所有的这些厂商，希望他们来这边加码投资。而且台积电之前不是讲说，我在这个所在高雄这个地方我要设厂，本来想说他要设这个所谓的12、20几奈米的，下面2奈米，2奈米现在一厂不够，还要设第二厂。是他所设厂的地方，就是在原本的中油高雄炼油厂哦。那原本高雄炼油厂，你有发现？我跟你讲，这是其实哦，过往我们整个高雄地底下有这些管线，其实这个管线现在也是一个为什么这个半导体厂很适合在高雄这边设厂的一个主要原因，因为它有很多的管线，现在有一些部分经过整个精华区的是拆掉，但是它是沿着外面这一区进行新的管线。那其实现在石化有一些石化厂，包括国桥啊，他们就有一点不高兴啊，他就说：“哎呀，我们现在石化厂啊，人为言轻啊，我们这些都要被强，也不是强制啊，就是被要求，希望我们把旧的厂拆掉，要我们搬去很远的地方，然后盖这个地方啊。你要知道，我们比如说以我国桥来讲，我原本在大社好好的，你要叫我拆掉，要把我赶去海边。”那你知道我要多花100亿耶，然后我要多花100亿，而且要花10年时间，但是他讲没有用啊，因为人家金光闪闪的，人家这些其他的半导体厂商把地给我让出来，就是要给我让出来，而且整个高雄人他们也有发现，本来高雄有人什么大林埔那边要迁村，有些人不愿意干嘛，要抗议啊，就现在发现抗议布条只剩一条，因为什么？因为大家发现说现在其实不错，我们迁村，那这个整个高雄变成是有这些高科技产业进来，然后那一些比较让人家认为石化产业往海边走啊，那不好啊，所以慢慢的，所以本来石化被认为是高雄的一个毒瘤，第一个是你底下有管线可能气爆，第二个是你有排烟排这些污染，
现在都会彻头彻尾的改变了吗？全部都彻头彻尾改变，而且我要讲一个重点哦，大家想都说为什么要把那个就是把这些厂区移到就是海边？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因为会有港口，靠港口。我们都知道台积电现在不是在日本熊本厂这边有设厂吗？亚利桑那厂中设厂吗？现在未来整个高雄这个除槽这边弄好，高雄港的这个出口这边弄好之后，可以让长春他们所生产的这一些特化品，也可以从我们的高雄港这边出去，直接可能就运到了日本，或者是运到了亚利桑那州，这样也某一种程度上解决外移或者是要到那边设厂的一个问题。好，所以吴董，刚才讲你讲到这个现在的电脑展，很大家注意到什么？现在的拉斯维加斯的每年这个所谓的消费电子展，要么现在的中国的广交所这个展览也越搞越大。这本来都以为说台北的电脑展虽然历史悠久，可是我们越来越边陲。可是黄志芳这次讲说没有用哦，没有哦，我们光协调这一次的台北电脑展，光协调时段，我已经伤脑筋伤了一年，表示一年前大家就要跟你要求黄金时段，有这么热门吗？不，因为 AI 的关系嘛，因为半导体的关系嘛，这个已经变成了全世界的焦点了。那这个电脑展这一次啊，帮了台湾一个大忙大忙。因为讲简单一点，因为刚好电脑展碰到什么？碰到520就职嘛。520就职碰到什么东西？碰到中共围台嘛。中共花了一大堆钱，花了好几亿钞票，弄了一大堆的船舰，要把台湾整个包围嘛。哦，所以这三件事情凑在一堆，你知道变成什么事？你知道变什么？美国的主要新闻啊，美国的新闻到今天还在报道啊，还在讲啊。Bloomberg 的新闻怎么写 ？Fox 新闻怎么写？还在写说 China invaded Taiwan。还是这个入侵台湾 ，Fox 新闻现在全天在做这个东西啊，所以你看川普也跟进，不是跟进了吗？对，现在美国这个礼拜以来全部在谈啊，就是然后这电脑展救台湾一命啊，怎么讲呢？一般来讲的话，老共想说，我弄个来包围你一下，吓吓你，那你吓吓你，股票就跌了，对啊，那股然后你这后亚郎有钱人跑光光，对不对？现在不是全世界有钱人跑台湾来，钱都来了，都来，没人鸟他。根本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这个电脑展帮了台湾，展现了台湾一个在工业、在科技上、在产业上的实力。对，这个是等于说，当然台湾本身就是已经具有的力量。对，我们做了一个很好的 present 嘛，对不对？这是第一个部分。然后第二部分来讲的话，从刚刚讲的关键哦，就是美国这个礼拜的我现在讲的不是专业新闻，是坊间新闻 ，Fox News 的 Fox 电视新闻。在谈这个东西 ，PBS 在谈台湾，在谈就台湾两个问题，人家就一直问呢、啊，为什么老共打台湾，美国为什么救台湾啊？就人家在谈这个中美台三边关系啊，那在谈第一个，这个台湾有半导体啊，90%以上的 AI 半导体都从这来的，不是这个问题，是上一次美国在发生疫情的时候，他所有的买车子的、买很多家电的。因为没有半导体，大家排队代工，记不记得？对，搞了好几个月，买不到电器品，买不到车子啊？为什么？因为台湾的半导体出不来啊，停工嘛，对不对？所以他们知道台湾半导体对他们太重要了。对，那人家就问第二个问题啊，那可是那这个那主要就因为有半导体，所以美国人一定要保护台湾。那另外第二个问题什么东西？那个美国一个专家接受一个 Fox 的一个 PBS 的一个主播来问他。他说还有一个问题，他说因为哈、哦，如果说台湾这个位置啊，就刚好就是赖清德讲的，台湾这个位置是第一岛链的关键位置，如果控制住台湾的话，就控制住东亚，所以美国人不能把台湾丢掉。你刚才就讲说，现在为什么川普的话讲得越来越重？现在美国为什么觉得我要战略清晰？现在美国已经讲，现在台湾已经不是被动，是第一岛链的中心。他已经不是说我控制第一岛链，让你中国不能出海，这个保护台湾的美国的安全。是现在美国要发展，你必须要走进 AI 的时代。你要走进 AI 的时代，你就必须要有台湾。现在这个事实，现在连美国所有的总统都不能忽视了。对，没错。我们讲一个很非常简单的例子，像这个目前为止来说的话，这一次的 Computex。除了黄仁勋要来之外，你看 Intel 的执行长啦，苏之峰也要来啦，然后这个超伟执行长高通啦、安谋啦、美超伟，这些可以说是全世界非常重要的这个 AI 的供应链，全部都要来台湾。而且呢，他们是这样，这我们这一次的这个所谓 Computex 是主办者是黄志芳嘛，他说，我现在好困扰啊，因为大家都想要抢第一个，那抢第一个怎么办呢？我就让他们分开错开就好了嘛。这个第一个，因为黄仁勋呢，他是抢先，因为原本第一个这个 Computex 的这个展览，这个第一个会场演讲来说，是由苏之峰抢下，
那因为这样呢，苏志峰抢下了，他很早就讲了，就没想到这样子，因为这样关系呢，我这个黄仁勋我就在前一天我就在台大演讲。那紧接下来的话，下午的时候高通就要演讲，大家都卡得非常足。然后隔一天来说是 Intel 演讲，所以现在大家都在卡来卡去，卡来卡去。NVIDIA、AMD 这个所谓的高通，对，大家都在卡来卡去。而且你知道，事实上这一次来说的话，对黄仁勋来讲，你想说他为什么那么早就来台湾？我跟他讲，他事实上这一次呢，他是准备要怎么样歼灭 AMD？ 为什么歼灭 AMD？ 我跟他讲，歼灭 AMD。对，为什么？我们知道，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啊，这个辉达主要产品是 H100 跟 H200， 对不对？这两个晶片，问题是它有下一代叫做 GB200 或者 G， 就是还有 B200 系列，100跟200。那目前我他们之前推出 H100 跟 H200 的时候呢，苏之峰就推出一个 MI300X 的这个晶片，他说我们可以赢它，但是呢，这个后来这个黄仁勋又推出了 GB 系列，说我又可以赢你。所以他这次来怎样？他这次来是要求供应链呢，你不要用这个了，我要全部升级到这边。GB200 还有。那我就比你的 MI300 厉害了。那你这个就变成是废铁。所以等于是说，他这次来了，他是要用这样的方式。所以我一定要比你苏之峰早一天演说。对，所以我就要来。所以为什么你看他找台积电，找这个 M， 找这个所谓广达，就叫你后来了，我们现在你台积电能生产多少 GB 两百，能够快一点的话，全部都来，我要赶快尽快上线。有人讲黄仁勋跟苏之峰两个有亲戚关系，对，两个有亲戚关系，就有在商场上杀得你死我活。宝姐，黄仁勋不是省油的灯啊，他是在人家他去年是全美国最受欢迎的 CEO， 可是他自己说根本很难，人家很难跟我共事，因为我要求完美，我要的就是这个样子。他是一个非常强硬的人，你觉得他好像看起来是很 nice 的，对，没有，他是很强硬的。不是，惠子要跟他拍照，他都跟他拍照了，那是跟你拍照没有问题，但是在商场上面来说，他是绝对把你宰的痛不。你说他当一个老板，当一个主管是非常凶狠的，非常凶，他对属下来说要求都非常非常严格。那他小时候，我们不知道他小时候不是到这个美国去念书吗？那他小时候到美国念书的时候，他们那时候有非常多混混的，然后他们是因为他们是外来的，中这个台湾过去的，他们都要去洗厕所，那他混混每天都要找他麻烦了，所以他从小就在练身体。你看他其实身体是蛮精壮的、哦，对耶，他很精，他蛮健，他有在练身体哦。你要跟他打架，他不见得会打输你啊，宝姐，你知道吗？所以他是在一个被霸凌很凶狠的环境长大，所以他的个性其实是很凶狠的。那他这次来的话，他当然就是要把 AMD 干掉。所以苏之峰当然知道嘛，所以苏之峰要赶快，他也要来台湾、啊，所以他要拼第一场，对，他要拼头香，是，就没有想到头香还有一把香。对，而且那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这些都是大家在互相争夺。那当然 ，Intel 也要来嘛。问题是 Intel 目前为止，他根本就已经不是个咖嘛。因为为什么？因为 Intel 目前为止来说啊，他准备了。现在这个传言中，因为 Intel 目前还是道琼成分股，传言没多久之后，他可能就会被 NVIDIA 取代。所以来跟你讲，这些其实我们没有看到他们为什么来台湾。他们来台湾的原因是因为大家彼此在互相争斗。这个争斗舞台主角现在就在台湾，所以说台湾不是所谓的地缘政治的战场，是台湾也是未来 AI 高科技的战场。我只要能够获得台湾的产能，包括说从台积电的产能的帮助，或者说有这个所谓广达、有人保或者有鸿海等等的产能帮助，我就可以打败对方嘛。所以这就是现在你看他们为什么要前仆后继来到台湾，这都是有理由的。而且每一个，你看苏之峰也是很强悍啊，他能够在美国那么多男性的 CEO 里面，他能够拔尖起来，这个都是非常厉害。所以他们几个都是很凶狠的人来到台湾，彼此的互相争夺产能、争夺人才、争夺他们的订单。那只有台上可以吗？目前为止的确是这样，因为目前为止 AIPC、AI 手机或是整个供应链都在台湾，所以你看谁都要来台湾。苹果接下来他要发展这个手机，他要靠谁跟他合作？也要靠台湾跟他合作。所以未来的 AI 领域里面来说的话，台湾注定就是那个闪耀的光芒。所以为什么现在川普会突然180度的大转弯？因为他也常常在看这个美国的电视台，他应该知道，美国这半年来，如果你仔细看 CNBC 那些频道，他们讲了多少晶片 chip， 然后讲了多少 NVIDIA， 那 NVIDIA 黄仁勋每天他们台湾，无形之中啊，真的让台湾变成是美国不能够忽视的角色。好，所以惠子，我们这些外行者看到嘞。昨天黄仁勋带着这个张仲谋，带着这个林百里到了这个宁夏夜市去吃这个点心，就跟他讲，就搞了半天，不是，他是来抢人才，去抢地，去抢产能，原来他永远要比苏之峰快一步。宝杰哥，他今天大量军火啊，什么在大量像军火，就今天又夜宴所有的供应链喽，吓死了！那个名单讲出来，你知道电子五哥几乎全到。
很可怕，你知道吗？包括华硕的施崇棠啦，包括和硕的童子贤啦，英业达的蔡志安啦，伟创的林建勋啦，广达的林百里啦，广达还有那云达科技的杨启立啦，中华电信的郭水义啊，鸿海的刘扬伟啊，全部今天都到齐。哦，昨天找的是广达跟台积电的这个张忠谋。今天我特别讲，昨天是林百里做东。今天是他回请，但他这一次把所有的供应链全部都找来了，所以你知道吗？就今天哦，这个餐厅前面的炮，这是他的军火展示，军火展示，这是他的军火库，对，军火库。而且我跟你讲，连这个受访者，等一下，黄仁勋的保镖这么重？对，而且我跟你讲，当然重啊！如果你有这么快1000亿美金的身价，你会不会找壮一点的？要是我也找壮一点的。真的，他你看多少人在这边，每一个他邀请的贵客都是在经历过这么多媒体的一个拍摄情况进去，这代表什么意思？万一野狼啦，一顶好狼，就是已经所有的媒体都见证了他是他的人，所以你说军火展现是不是军火展现？当然是军火展现啊！而且包括像云达的总经理杨启立，他自己受访的时候就说啊，他说哇，我们这一次哦，会把我们所有研发两年的这个秘密武器全部都展示出来。所以我跟你讲哦，我真的觉得这个 Jason 就厉害耶！你知道我们台湾人就是这样，很多事情就是吃顿饭来聊嘛。你知道他虽然是美籍，而且美式作风，但是他用这样的方式一餐一餐一餐，让所有人都见证了哇，高温下底脚崩。所以你说你他跟那个 AMD 的那个苏之峰要在 PK， 光是在声量上，苏之峰就已经被他压着打了。所以你说他厉不厉害？是不是在商场上就是将本求利啊，看谁的量比较多，谁的价钱比较甜。吃饭有用，当然有用啊！吃一次、两次、三次，而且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这些大老板，我跟你讲，你平常有那么容易见到那么多大老板没有？那这些大老板为什么今天这么多人？而且明明知道 Jason 请客，每一次都一大堆媒体跟，为什么这边还愿意来？因为他是真的是下大单啊，他真的也就是我们 AI 整个世代的领航者啊！你要跟对老板，跟对人啊，这就是为什么今天这些供应商全部都来到这个现场的原因。那我会觉得，其实现在包括你刚刚讲的这个五大巨头来，这些所有的目光，大家都被整个这个黄仁勋给紧紧抓住了眼球，所以呢，这个 Computex 根本未演，但胜负已出。So， 刚才讲，今天本来以为说很多人吓死了，说对，中国搞军演，而且你看他的画面哦。他各种的威吓，然后说我有什么样的武器，什么样的攻防，把你台湾层层的包住。哎，有人讲说他根本就是为了一个攻台的预演。本来以为说台湾会吓死了，台湾的股市会下跌，也会跌破多少点？对，就没想到台湾今天的股市不跌反涨，而且今天台股的表现又创了历史新高。但你觉得奇怪，哎，不是今天早上中国才进行这个军演吗？我跟他讲，是一件皮衣。对抗军演，什么叫一件皮衣？皮衣就是黄仁勋身上的那一件皮衣，因为黄仁勋公布了这个辉达财报太好了，所以他抵住了中国的军演。你看今天早上的时候，我早上起来看到这个军演，想要完蛋了，为什么？惨嘛！对呀、啊，你看中国这样子，你看他们公布7:45开始进行大规模的环台军演啊，然后称着联合利剑2024A， 然后涵盖什么？他用陆海空军。火箭军等等兵种，然后涵盖我们台湾几乎包起来了，连金门马祖这边周边都完全围住啊！而且我觉得更夸张的，他连乌秋冬影都没有放过。对，没所以你看，我跟他讲，按照过去的惯例，如果中国军演来说的话，从李登辉时代、阿扁时代，甚至在之前裴洛西的时候，哇，股市全部都是重跌。裴洛西那一次的当天台股跌了300点，就今天，台股人。现在还创了历史新高，而且台积电还创了875的新高。但想说怎么回事？怎么不一样了？对，为什么？我觉得中国人挑军演的时间挑的不对。因为什么？就在他宣布军演的前几个小时的时候，辉达公布了他上一季的获利。上一季的获利的时候，宝姐完全跌破大家的眼镜。他的营收成长了，季度成长262%，相对去年。我今天看到这个数字，对，我还想说把我眼睛擦一擦，对，我有没有看错？是，一般来讲，刚才讲你那个有50%就不得了了，他居然成长了262%，好，更夸张是什么？获利，拿去年的一季获利20亿美金，他这次公布140亿。你没有听错，获利成长7倍，然后同时他就下一季就说，我成长更好。大家听到这个完全就完全傻了嘛？为什么？
这些都是台湾的订单，都是台湾的订单。上一季那么好，下一季又那么的好，那它从怎样？尤其它盘后股价大涨了6%，所以呢，它这么好，今天晚上美股一定大涨，所以很多人根本不可能去卖今天的台股啊。外资以前外资听到这个军演照样飞，他马上就获利了结，当天提款200-300亿都出现过，今天他还买了100多亿啊。所以说从1996年开始，刚刚讲的中国对台湾就是文攻武吓，当时就是台湾人开始慢慢免疫，台湾人开始慢慢不怕，现在是连外资都不怕了。对，因为看到这个恩利啊，今天大涨嘛，而且你知道今天台股完全大涨的时候，更好笑的局面出现了，你知道今天呢？我们台股是大涨了的，涨的就是状况。结果中国股市从这个 A 股，然后一直到这个香港股市，全面都下跌啊，全面下跌。所以呢，事实上我们因为目前为止央视有在直播他们整个军演的画面嘛，哇，他这个挂弹都出来了。这到底谁该害怕、啊？对，然后挂弹出来了，然后你连这个所谓相关的这个他们来到这个我们彭佳宇这个海面，他都跟你讲了，你看碰到我们台湾的这个军舰，他跟你说，我们碰到这个台湾的军舰，这样就你知道他们直播就你知道直播下面大家都在讲，你看台股今天还涨那对啊，对啊，我央视在播，我现在文攻武吓，我这个军容壮盛，我要把台湾给包围。底下说，台湾股市现在正在上涨。对、啊，然后他说，菲律宾都不怕，更往台湾，对不对？然后说，我对岸股票还很好啊，然后对岸股票还涨然后人家说，又去炸，有个屁用？所以讲，因为台湾股市久了，我跟你讲，他们军演的目的很大一部分就是要震慑台湾的民众，就让股市下跌。那你可以试想。如果今天的局面是股市下跌，然后环台军演，对，然后目前为止来说，国内有非常多政治纷扰，你看对赖清德压力多大？可是今天偏偏股市不跌啊，不是不跌的时候，民众就觉得，那好像跟我们无关的这个状况。而且你刚刚讲的，所有的媒体来报道这个军演的时候，都用一个惩罚 punishment 对来这个形容，我是要惩罚你，对，我要惩戒你。我要给你压力，对。可是路透社写了以后，你没有讲说，怎么台湾没有任何惊慌的现象？对，没错。我们讲，事实上这次是一件大事，因为全世界都非常担心台湾的兵凶战危。你看，从 CNN 的这个报道里面 ，punishment， 对不对？然后到路透社也是个 punishment， 然后包括说像这个纽约时报也是 punishment， 大家都这样讲，是惩罚台湾。对，大家想说完蛋了，那结果没想到他们的内文都报道说，台湾人好像没有任何的感觉，好像不害怕。但甚至人家就说，到底这个惩罚是惩罚到台湾呢，还是惩罚到中国大陆的股民？看起来好像是中国大陆股民还比较怕这个军演的这个状况。而且我觉得今天更妙的是，后来大家就去统计，甚至日本人统计说，那台湾到底在关心什么？对，如果这么大的军演你都无所谓的话，你到底要舞照跳马照跑，你在担心什么？担心新演员？对，你都有你都有那个新垣结衣的这样的老婆，是，你还出轨？对，我也关心这个。对，没错。他凭什么？对，没错。今天大家很好笑。那日本还来统计说，台湾人到底害不害怕？他讲照理说你应该军演应该很害怕，对，应该大家都讨论这个。没有，今天台湾大家讨论新垣结衣。你居然这么正的老婆，你还出轨？我也讨厌新垣结衣，他凭什么？对，你还疑似出轨的这样状况。好，那人家就说什么新垣结衣无论有没有出轨都必须死。你看，这变成是现在网络上最有名的梗啊！虽然大家都在关心这个，但根本没有人在关心这个中国啊！中国就一直你看狂发、啊，你看东区战区啊，东部战区，你看狂发、啊。狂发粤海杀气，什么都来了。我看到那个粤海杀气，把我给笑死了。他的粤海杀气好像真的嘛？我可以跨越台湾海峡，我可以这个所谓的精准的命中。刚才讲一个踹门神器，对，一向下来炸弹卡车，是，我吓死了。对，就你看这么多这个杀气连环就出席要遏制台独的时候，结果我们关心的是新演员必须死，他必须死。对，那事实上这个完全的气氛不对，所以你知道事实上。这一次他选的时间真的是碰到了这个黄仁勋的这个抵抗之后，大家完全都对这个军演无感的一个状况。这是黄仁勋也太厉害了吧？而且真的太厉害，为什么？他各一方面从营收啦、EPS 啦、净利啦，什么各方面全部都打败预期，而且他对下一季的看法又非常好。那你知道他就说什么？他说我们目前为止来说、业绩真的是完全非常好。我昨天不是展示过这个图吗？就是从这个微软啊、Google 啦、啊，然后亚马逊还有 Meta 四大这个语音中心，你看他们今年成长幅度是多么的狂大。而且呢，事实上现在黄仁勋来讲的非常清楚啊，他说目前为止我们订单真的完全爆啊。你看从这个 Meta。或从连伊隆马斯克目前为止有3.5万个 H100，他今年还要再买这个约莫是5万个，来到8.5万个。虽然大家订单都完全满满，这样目前为止他的订单实在太多。那我就问你，他的订单谁要做？台湾做，台湾机电做啊。所以我觉得黄仁勋讲的非常夸张。我们讲的经济最基本的是供给跟需求吧。他说需求没有问题，对，需求很多。对，现在问题是什么？供给跟不上，對，那供给在哪里？台湾嘛，所以你看他还说了什么？我们下一个这个世代，现在 H100 的晶片，下一个世代是 Blackwell， 他自己讲什么？
Blackwell 会有希望带来非常多的营收 ，a lot of。你看他讲的都很夸张啊。你现在第一季营收已经增加276，你现在这个所谓的营那个业利润已经增加7倍。对，你说到了 Blackwell 会更可怕。对，因为他引领的就是 AI 的浪潮嘛，所以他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所以你看，事实上他这几天又讲什么？你看他在黄仁勋在接受媒体的采访的时候，他就说：“哎，我们根本你看这个 NVIDIA CEO，We need Taiwan to do our job。”他就直接讲美国媒体上面这样讲，然后甚至他还接受到美国的媒体访问说，没有台湾我们真的完全做不到，因为这个东西太难做了。所以呢，事实上就是整个你看，今天台湾台积电不是只有台积电没有跌，鸿海也在涨。我就跟他讲，鸿海涨什么了不起？以前鸿海啊，他也是很怕兵凶战危，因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很多厂啊，所以他每次打仗，他如果一事军演的时候，他都会下跌。你说等于说是跟中国关系越密切，你在中国设厂越多的这个所谓的台湾的厂商。只要两岸兵凶战危，一定大跌，都会跌。就今天没有，今天鸿海涨4%，鸿海还没跌。对，为什么？因为 Blackwell 它是最大的受益者。所以我在跟你讲，现在整个这个为什么今天的气氛完全是台湾的摩利根，就是因为一件皮衣真的救了整个台湾。不是，刚刚讲今天在 AI 股或在黄仁勋 NVIDIA 的所谓的强势领军之下，当然台湾的股市啊碰到这么大的压力，我不跌反升，不跌反升。你刚刚讲，哎呀，台积电合理啊，台积电现在跟中国没有什么的关系啊，我们等于说世界的台积电。可是今天连鸿海都没有受到影响。是，我们就开玩笑说，今天是怎么样？是黄仁勋的银弹打败了老公的飞弹，因为黄仁勋他的订单的挹注之下，所有吃到黄仁勋的这个 AI 订单 ，AI 供应链的全部啊强势长攻上那个翻红涨停啊，强度关山，强度关山。而且我跟你讲哦，这两天包括台积电、包括鸿海、包括广达，全部都是市值创新高。为什么？因为这个订单一来，不是只有今天，是看到连2025，光是以鸿海来讲，我们都知道 NVIDIA 它一个最新的一个晶片 GB200 的这个伺服器，它的一个完整的供应链的一条链的伺服器谁提供，就是由鸿海独家吃下。而且他们预计哦，这个一个机价下来这是9600万哦，它要预计出4万辆，一个4万台9000多万，是一个9600万，因为它包含了72个 GPU、36个 CPU， 然后它这个如果是由不是我确定是由鸿海独家供应的情况之下，他们说光是这个订单为鸿海创造兆元的营收，2025年。那你说这个这么大的一个订单，这么大的银弹都鸿海抱紧紧的，鸿海还在乎你那个飞弹吗？所以我们再把昨天的消息兜起来，就看现在鸿海离中国越来越远，离美国越来越近。本来他是什么？他是在龙华厂，在郑州厂，他有很大的这所谓的工厂，有很大的组装，有很大的业绩。可是他现在已经慢慢把这些厂移到了印度，就代表鸿海现在跟中国的关联在慢慢减低。在减低的状况下，他跟 NVIDIA 的关联越来越重，而这个趋势就代表了反射出台湾的现状了。是，我们刚提到鸿海除了就是吃到 NVIDIA 的订单之外，你知道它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布局，什么布局？美国，它在美国的 AI 这个伺服器的一样，不管是威斯康星州还是其他的各州，全部都加码投资，所以它在远离中国同时，紧紧跟美国越抱越近。那我就跟你讲，这个 AI 的浪潮 ，AI 的纪元展开，你跟不上这个纪元的，你就会被历史淘汰。最明显的例子是什么？其实今天老谢特别点出来一个50年来最大的变革，什么变革？台塑集团、台塑四宝，向来过往在每一年台湾前十大企业排名里面，至少都有3家公司会上榜，包括台塑化，包括台塑啊，另外一家可能是台化或南亚。但你知道吗？今年最新的市值前十大，台湾前十大企业里面，台塑四宝全部跌出啊，没有台塑了，完全没有台塑。那你知道谁进去吗？谁进去了？广达竟然已经变成兆元企业，成功变成是第四名。以前的第四名就是台塑化，现在台塑化掉到了12名。所以老谢就下了一个结论，什么样的结论？当这个 AI 浪潮 AI 世代的来临的一个情况之下，你如果没有企业没有成功转型，你还是维持你以往的老产业跟中国抱紧紧的情况之下，你可能就会被这个浪潮给淘汰。从另外就是现在台湾跟世界的连接，从一个可以看出来，我们接下来要这个有一个 Computex 的这个展览，现在全世界像 Intel、像这个 AMD、像辉达、NVIDIA，
现在所有的大佬都来了。对，没错。事实上，在这个六月初的这个台湾的 Computex 来说的话，很多大佬都会来，包括说像黄仁勋一定会来啦，苏之峰也会来，然后基辛格也会来。那黄仁勋这一次呢，他还特别的包下了南港饭店的这个总统套房那几层，全部都包下来，大规模的进驻，而且他们会在那个地方办很多这个南港饭店总统套房全定了，他们订了好几层楼，然后包下来了之后，就准备要在这里面呢进行他们的自己产品的展示会跟发表会，所以他自己用一个这个包，哎，过去我们都说什么？过去可能都是国外厂商到什么 CES， 然后他们这样说，哎，现在不是，现在是这些厂商他们来台湾办，而且是这种大规模的这个厂，而且他们会到各个厂房去站台，技嘉会去站台啦，可能华硕什么很多都会去站台，所以他们会那几天大概会霸占整个台湾的这个发表会。那尤其是这几天呢，所以说我们这个 Computex 是越来越重要，越来越重要，而且今年以前没有这么多人来吗？而且今年应该会最重要，为什么？因为事实上现在大家都看什么 AI PC 啊、AI 手机啊这些供应链，甚至伺服器供应链。抱歉，不好意思，这些供应链几乎大部分都在台湾，所以就是说他们一定会来台湾。而且你看这几天的时候呢，这个黄仁勋就说到，他说台湾是世界技术的这个供应链的中心，如果没有台湾无法做好工作，很难服务其他公司，科技业相当依赖台湾的程度，而且会持续一段非常久的时间，离不开。对，也就是说他自己都承认根本是离不开的一个状况。那也因为离不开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整个台股呢这几天为什么出现一个大涨的这个状况？因为这几天太多太多这个利多都是跟电子业相关，你看这些所谓的这个 AIPC 的股票全部都出现一个大涨的这个状况。那你更不用讲 NVIDIA 即将要公布财报嘛，所以整个财报的效应之下，大家当然会飞龙在天。而且宝杰，我跟他看一个这个数字，这是美国的他们投资银行整理出来的数字，我们台湾最大的订单就在这个地方哦。宝杰，这是什么？这是微软，然后包括说像 Google， 然后这个亚马逊，还有这个 Meta， 他们四家公司在评估说，去年、今年跟明年呢，他们对所谓的云端伺服器投资金额到底多少？你看去年的时候，我们直接看这一张图就好。去年是1190亿，那今年是1770亿，明年是1950亿。你看突然之间暴增的这个速度这么快，这暴增出来的东西呢，宝杰，大部分都是 AI 伺服器。AI 伺服器来说，现在目前为止谁是最大供应链？在台湾，就是台湾。所以你只要光看哇，他们的这个预计投资的金额这么巨大，你就知道说台湾这个未来明年后年的业绩恐怕还是会非常非常的好。所以他们在台湾抢产量，而且传出一个说法是说，现在苹果的高层来到台湾，想要跟台积电谈，要把2奈米。全部包下来。对，你讲的是这个威廉斯他们的营运长来台湾，就说哎、欸，我们现在这个3奈米已经被我们包了，我们2奈米可不可以继续包？所以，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话，都是他们在抢台湾的所有的能够抢的产能，全部都把它抢了。而且我跟他讲，为什么美国在这个时候呢会突然这样子？哎、欸，好像全力支持台湾。我跟他讲，其实留给美国时间也没有大家想象中的久。为什么？事实上在这几年的时候，刚好除了台湾，他也没选择了，没选择。而且我跟他讲。因为在这几年的时间，刚好是中国跟美国技术差异最大的时候，因为我开始封锁你，所以如果在这两三年呢，我能够在产能啊、产业跟你拉开一个差距之后，你中国要追上我就比较难。但是如果我没办法跟你拉开的时候，中国也是卯足全力在生产，在跟你拼啊，所以搞不好几年之后呢，哎就不一定。所以美国绝对会把握这两三年的黄金时段，全力的要在这个各方面来说，科技。产能各方面绝对要跟中国做一个决一死斗，而且另外一个消息就是，现在三星或者现在南韩已经承认他们 AI 失败，是承认 AI 失败就代表现在连三星、对韩国也没有办法跟台湾竞争了。当然啦，因为他们承认 AI 战略早期的失误嘛，失误是什么？失误就是他们没有很快的切入 AI， 没有很快的发展这个方向。所以那你要发展这个方向呢，有一个致命的缺点，因为他没办法跟美日互相的交心，没办法交心的时候，你就拿不到这些重要的技术还有重要的原物料。好，凯美，你这一讲说，哎 ，AI 很重要 ，AI 很重要，就没有想到它真的比大家想象来的又急又快，甚至你上次提了一个所谓的股票。所罗门，我听都没听过，哎，涨翻了。宝姐，上次我们讲所罗门的时候，我讲说从3月19号到我们上个礼拜四来的时候，已经涨了快3倍，对不对？你知道吗？从上个礼拜四到今天为止，又涨了20%，又多涨了20%。为什么？黄仁勋只不过在舞台上面，他的机器人秀了一个所罗门的 icon， 哇，现在机器人是全面的野火燎原啊，全面。这说出来就是 AI 这个势力，在 AI 这个世界舞台上面，也许我们没有男主角、女主角，比如说就像 AMD、NVIDIA 这男女主角 ，NVIDIA 最佳男主角、最佳女主角。可是啊，
什么导演啊、编剧啊、美工、舞台灯光，全部都是来自于台湾嘛。幕后人员都是我们。你这个大戏一定要台湾嘛。而且不止像刚刚这个师兄提到，这个不只是伺服器，大家都已经知道，对不对？连新的一个运用，像这个所谓的一个 AI 的这个所谓的机器人，我们上礼拜谈过。你看这一次 Computex， 你看那个 Intel 的总裁 ，Intel 以前的态度是非常的一个高傲，啊、甚至还会揶揄。业绩心得多傲慢呢！现在呢，现在是不一样了。但 Intel 是这样子哦 ，Intel 它这一次一定要大施拳脚。为什么？因为 Intel 在这个所谓的伺服器上面已经输给 AMD 跟 NVIDIA， 所以它在 PC 上它不遗余力在推一个东西叫 AI PC。那 AI PC 有个很重要意义，因为我们说的其他 AI 都是在云端。那云端有时候我们一般感受不到，因为你是使用者 user， 你真正能够感受到是什么？就是在终端。我现在桌上有一台，是我因为我两个礼拜以前我的 PC 刚好我两台笔电一台刚好当掉，我以前一直忍着六月要买，就刚好在两个礼拜前当掉，没办法，我就去买了一台 AI PC。你这是 AI PC？ 对，我就买了一台 AI PC。那这个 AI PC 呢，它有什么特别呢？它就是其实它就是多了一个 Copilot 的一个键，那就是这一次。为什么它之后我认为我使用起来真的比以前的这个我在使用的 PC 里面来讲，因为我买这个规格是属于 Intel X86 规格，可是我买的时候我一直在等，可是来不及了，因为今天对我本来要等到六月份的时候，高通那个 ARM 的架构的规格就来，因为来不及，我知道先买，因为那时候还没有出来，就这几天已经出来了。那大家知道一件事情哦。这个 Intel 已经说 Windows 跟 Intel 叫做 Intel 的阵营是推动这个 PC， 后来因为怎么样？2020年的时候，这个所谓的那个苹果电脑舍弃了 Intel， 他自己用了 M1 的一个晶片，那他本身又 iOS， 以前 Intel 这个所谓的苹果笔电就是用起来就是认为说，省电啊又安静。现在的这个所谓的微软推出来的有含有 AI 功能的，已经可以跟这个安谋架构的这个所谓的一个 CPU 可以做完美的结合，而且。以前的问题，比如说热啊、不安静啊、那个电池啊、续航力不足啊，都没了，统统解决掉了。所以说又要再翻一次了，因为你要知道，尤其在我们台湾 ，Intel 这个 Intel 阵营还是很多人喜欢。所以说接下来这个商机是非常的大。我举个例子哦，我们说这个个人 PC 笔电，你是一定是拿着走的吧？你不可能接一条所谓的一个接一条是对接线对接线嘛，一定是走。那你说你的运算能力多好哦，这个 CPU 多强？对你 CPU 多强？你上传速度很慢没有用啊，你的那个谁说无线网通的速度很慢没有用，所以说全世界最大的无线网通跟那个镜头的识别那个模组是在谁？是在我们台湾，就是华硕，从华硕出来的一家叫做海华，然后呢现在又归入童子贤，差一点当行政院长的人。我们上个礼拜讲那个童子贤的一个佳能也是做 AI 光学嘛，也是大涨了 1.7 倍，那所罗门大涨了3倍，他涨了 1.7 倍。好，那譬如说像这种台湾的这种所谓的一个周边的这种设备厂就能够很强而有力，因为为什么要这个模组，譬如说在像这个无线网通跟这个镜头模组，它才能够真正的把这个 AIPC 的功能发挥出来。譬如说我这台 AIPC 跟虽然说我不是工程师，高级工程没有把它发挥，它有个最大不同，它有个叫 NPU， 叫做类神经处理晶片。你说是工程师，对，你说是工程师在做高阶的计算 ，3D 图形，这个是非常的好用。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来讲，其实那个商机很大。然后像比如说，华星交加的汉语博，全世界最大的那个 PCB， 等于说是做笔电的 PCB， 你不管是哪个阵营都需要它。那将来这个商机出来，台湾是不是又因此又有机会大爆发？而且。非常有趣哦！我说有些东西哦，就天时地利人和，媳妇熬成婆。今天报上有个新闻，大家可能都没有注意到，我来帮大家做个连结哦。今天报上有个新闻说，哇，那个吼、哦，因为 CoWoS 供不应求，所以说呢，现在又要出一种规格，叫做面板级的扇形的封装。我简单的讲，这个技术是以前 Intel 提出来，可是 Intel 没有办法弄出来。所以说呢，这个东西呢，它现在靠谁来处理呢？其实呢，非常有趣哦。我们台湾以前在面板的时候，因为我们台湾 OLED 我们没有发展，所以我们失去先机，给韩国抢去了，给中国大陆抢去了。那我们传统的面板，等于说又打不过中国大陆的补助。可是现在中国大陆，技术我们有 Micro LED。那一直赖清德在当时再去参观这个所谓的一个 Touch Taiwan 展，大家都不知道一件事情哦。那个赖清德当时在当行政，他之前在就职的时候，他说：“我当行政院长的时候，我很支持 Micro LED。”他上次看智慧展的时候非常有趣。我告诉各位这一个连结，因为我们之前在做 Micro LED 的时候，我们需要一个东西叫做玻璃基板，所以我们对这个玻璃基板处理技术，譬如说我们雷射钻孔技术、异材质连结，譬如说多层连结，我们能够有很强的这个技术。
现在刚好就运用到这个所谓面板及封装，像比如说今天有一档股票叫群创，群创为什么就是对群创，大家认为说哎，那面板股都不会涨的那种，好像一个死鱼，今天大涨特涨，涨得比友达还多，为什么？因为它的这个面板及封装的已经第一期的技的产能全部被包走了，然后它有这个封装的技术，但是它需要什么样的一个设备？就是东杰，那东杰这家公司早期是经济部在南部的雷射光谷，它的技术跟谁合作？俄罗斯，从俄罗斯科学院合作的雷射技术。俄罗斯的雷射，对，这是从我们2016年的时候，我们其实跟俄罗斯在雷射这方面很强的合作。那刚好以前认为说啊，你就是做 PCB 砖口或是做面板这种，刚好现在要到这种面板级封装 ，Intel 做不出来的，刚好利用到台湾的这种所谓的一个很强的产能，刚好很顺利的。尤其是我们从 Micro LED， 从赖清德他当时也支持他说他在隔魁的时候就支持 Micro LED。我们现在在 Micro LED 这个技术上面，我们更上一层楼，在这个面板级封装技术，东杰刚好运用上。所以我常常觉得说，台湾有很多厂商就是他有底蕴，就是等待机会。现在机会来了，其实我觉得有非常多这样的一个好故事，将来都会一一的发酵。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重案解密、火线搜集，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兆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